霍元甲所持兵器正是三节棍。三节棍属于中华武术软器械，是少有的全能型兵器，由铁环把3条等长的棍连接而成，单棍长度约75厘米，总长度约230厘米，既能长距离击打，又能近身短打。正所谓三节互换，攻守兼备，可长可短，远近兼顾。田中所使兵器为武士刀，全长约100厘米，刀身长70厘米。武士刀与汉唐刀剑颇有渊源，其刀身弯曲，多以双手持握，在国际冷兵器界一度被捧上神坛，堪称顶流般的存在。开始。霍元甲以三节棍的2烧节握法架势，两手分别握住三节棍的2个烧节，三节都能运用，手持2烧节如同2短棍，使用时一攻一防相互配合。这种握法使用安全，易于操作，常与翻腾跳跃、回法等相结合，是三节棍套路中使用较多的一种持握法。田中率先出招横扫刀斜劈，横扫刀是旋转扫刀，要求旋转1周或1周以上。终结架挡，注意看霍元甲胸腹空门大开，田中见状立刻连续水平斩其右膀，便是水平斩再攻，转身终结再挡。田中这套连招很是华丽。这里霍元甲的持棍手法切换为单烧节握法，右手握持1烧节，中节和游离烧节做远距离击打，这是一种长距离的用法。越步横扫，田中持刀强压近身，这里霍元甲一手持烧节，另一手持中节，通过操作游离节可以进行点、劈、打、扫等动作攻击，连续摇棍对攻，甩棍反击，回身扫棍再击，上撩下扫组合进攻，连续扫棍反击，横刀架挡。这一记劈击差点让田中右手脱落。武士刀一种近战兵器，田中本想以初次劈砍后再次强压对方紧身，却不料对手竟再次改换握棍手法。霍元甲攻防转换之下，他根本打不进去。五花棍之力劈华山，田中岂能屈服，立刻架刀硬打，防止被霍元甲的三节棍爆头。但三节棍的构造硬中有软，虽然田中头部幸免，但背部还是受到了一击。旋风扫地再攻，田中本想起身后立即伏击，不料霍元甲早已有所防备，单手棍挡。霍元甲回手蓄力一击，白蛇吐信快速直刺敌方咽喉。这里霍元甲早有准备，刚当两人侧滚时，左手撑地，右手顺势收棍，就为此时一击。田中心里清楚，这一击他躲不开，索性直接举刀奋力劈去。这一刀真可谓气吞山河，竟然在三节棍上劈出了一道深深的痕迹，不愧乃当时日本武术界的2大高手之一。这一刀让田中信心倍增，面对这一招式，他没有丝毫退缩闪避，竟然无视危险，直接突进。只见他右手用刀架住三节棍的一端，左手顺势抓住了三节棍的另一部分，紧接着举刀朝着霍元甲的右手用力劈去。这一下逼得霍元甲右手被迫松开，兵器也脱手而去。但霍元甲也绝非等闲之辈，他一个敏捷的右侧闪躲，同时左手顺着田中的刀背摸上去，从刀尖一直到刀把，一下子就擒住了田中手腕。一个擒拿加上抛摔，把田中抛出去的同时，还夺下了他手中的刀。就在这一瞬间，两人都缴获了对方的兵器，那种棋逢对手的紧张氛围瞬间弥漫开来。转身下劈刀再砍，横扫刀砍向对方的脚，反扫刀朝着腹部切去。此时拿着刀的霍元甲身上竟散发出一种令人胆寒的肃杀之气，这股肃杀之气也被在场外观看战斗的南拳王赵健敏锐地捕捉到了。在那一瞬间，赵健仿佛看到了霍元甲年轻时的勇猛状态。田中用不惯三节棍，不小心被棍打中了自己。霍元甲见状，主动上前和他换回兵器。看着霍元甲那祥和的面容，田中心中却不禁多了几分忐忑。刚刚手持利刃的霍元甲身上竟透露出一股浓烈的暴力与杀气，和现在这祥和的表情形成了极为强烈的反差。这种巨大的差异感让田中心中五味杂陈。霍元甲手持基础棍，施展边长架远的招式，上下横扫。田中腾空躲闪的同时，直接持刀下劈而来。没想到田中直接左手上前抓住棍子，紧接着右手持刀直刺过来，逼得霍元甲只能回棍格挡。原来田中这一次的真正目的并不是攻击，而是要让自己的刀横穿在霍元甲的三节棍中央，他是想要削环断棍啊！果不其然，田中得手了，三节棍的铁环断裂。霍元甲手持断裂的交叉棍架板，施展基础棍式的盖劈连环，流星胆月。没想到霍元甲用2根短棍使出这2招密宗三节棍的棍式时，速度竟然更快，劲道竟然更猛。田中边退边守，本以为自己已经略占下风，没想到突然一个下棍动作，刀刃直逼霍元甲的咽喉，眼看就要上演极限反杀。场外的众人无不震惊，可众人再仔细一看，霍元甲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竟然用1根棍抵住了田中的刀把，
另一根棍抵住了田中的咽喉，两人似乎陷入了僵持的状态。这时钟声响起，对决结束，场外顿时掌声雷动。除了南拳王赵健之外，观众们都认为这场对决是棋逢对手，难分胜负。但田中心里明白，其实是自己输了。